今天我要到米萨嘎，俗称密室，去见一个朋友。我这个朋友呢，生活和工作在密室。密室坐落在安大略湖的湖畔，与多伦多的西部连接，是大多伦多地区重要的生产基地和科研基地，也是重要的交通运输基地。密室有人口70多万，是加拿大的第七大人口城市。不过呢，近几年它的人口呢略微呈下降趋势。它21年的人口统计比16年呢减少了1万多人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造成的。好了，现在呢我就到了我朋友住的地方。马上就能见到几年没见的朋友了。自从我5年前离开安省以后，加上疫情的原因呢，就没有再回来安省，所以也与朋友呢很多年没见了。不知道这几年都有什么变化。现在到我朋友这儿来了，下去见一见朋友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！来来，抱抱，抱抱！啊，参观你的房子。你又是不知道我知道，这就是。还上楼吗？啊，还上楼吗？二楼就是二楼。哦，1楼他让我住，那是不能住啊！我们孩子那么小，我要是干，我把我孩子留在一个人家，1楼怎么行啊？对啊，正好他那个管理员住的就是二楼这个。那也行，两个 room 呢，三个 room 呢，那还不错呀。啊！我天哪，还贴个对联儿？对，我老婆不让贴，留着留着。行，那我放在这。哦，在里面了，这是一个小房间，对，我住这个小，我们孩子住我们最大的房间。然后你看，这不是就是三个吗？这会儿是那什么玩意儿？对，客厅，这我的小房间。然后我们闺女住我们这个主卧，我们主卧还有个储藏间啊，还有个厕所啊，好，自己个单独厨房，单独厕所。才多大呀？就是住那么大一个，那我们那时候搬过来，我们孩子就我，你要让我搬过来，我就要住那个什么卫生间，啊，你看这我老婆住这个房，不错，因为她上班和我上班都怕互相干扰嘛。对，咱们出去吃点饭去，吃完饭再回来。走，不好用多不年用，没见，好多年没见了，走，挺好。嗯，他笑话。现在孩子几年级了？6年级。5年级啊，这9月份上6年级，6年级我们就可看以，看这厨房是吧？啊，厨房在这里面。那时候人家要给我们在装修，我说动，别动，我说你装修弄不好的话，我这个很快就坏去了，还不如用我这旧的老半天，他说没事。对呀。我我又但是不走，这个那什么，哪一个？这个这地要方在这个啊，我不想弄。我那个什么，我那个打磨的也有，人家把那个什么那个打上磨面涂喷那个，漆，对，都有，我都有，懒得弄干啥？人家打磨好好，让我弄漆，给我，因不为错，我当时我老婆嫌有味儿嘛，说人家是那对什么，我对把那给留着，我那新。个都还在那留着呢，那还在瓶子里面装着呢。新装修的是，对，所以还可以，对呀，还可以。这现在这如果要是一个三个 room 的要租一个月多少钱？2600，两个呢？2300，一个的呢？一个就2000了。一个 room 就300块钱，就差300。对呀，
天，现在租房子也挺贵。是，现在租房。不用，这是干什么的？这屋子。这屋子就是我们做的 quiet room，就是说，我以前不是对面那个原来他们修阳台嘛，那个太声音太大，就是人就没法，有很多人在家里上班，然后我们就把这个给人家用。Office，对呀，office 乱是正常的，啊，挺好。就我们一个。这个呢？对呀，那也是放。这不储藏室吗？对呀。小储藏，对呀，这储藏室对呀，啊，就是一般的换个东西，修个小东西，啊，我们比家里的大。狗就非得让对，他请吃饭，就去这里了，对呀，成都名小吃，这个饭做的挺好啊，那行，咱就去这里了，尝一尝。这是凉粉儿。北叫川北凉粉，这是川北凉粉，这是冒川冒菜，那就是云吞了，这炒是手，炒手云吞，蒸炒手，这是蒸水饺，饺啊，就是这两个人吃有点多啊，慢慢吃，吃啊，完。感谢朋友的热情款待，多年不见的朋友总有说不完的话题。怎奈时间过得太快了，只能与朋友道别。希望很快能够再次相聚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下次见。